点去吧，那能做。我吃溜韭菜了，他要再叫我溜韭菜了。肉馅儿怎么做？肉馅儿咱们有那个韭菜鸡蛋的、猪肉青椒的，还有牛肉的啊。人间新梦。看咱们家放的馅儿足不足啊？让你看一个，现在包的是素的。感谢关注。哎，这排着队呢，在后边。微信收看12元，传统老馅和酸米。微信收看10元。刘素，再弄一个刘素的一个牛肉是吧？感谢月英的关注。他们那是怎么做的？没事，不用管。你得看着他，他有人炒这个往那一放。对，炸成一溜了。是吧？还在那个地方，在那吃还有地方吗？有的，你过来就有了啊，过来就有了。他们吃的也快，地方我给你们留不住，但是你们来了就有了啊，来了就等一下就有。现在可以过来啊，想吃的老铁现在可以过来。牛肉摊在手上。还有一个牛肉的叫刘素，烧牛肉刘素。早上没出摊啊，早上没有出摊。传统老馅和关于你。中午也没有出摊啊，凉快了咱们会出2份啊，老铁们。感谢点赞。只有下午对。刚来了20分钟了啊，有想吃的可以往这边走了。对，我们刚开始啊，刚开始。阳光下的我们，现在你可以过来，现在人还不是很多。我喝酒上。来。冬天还不好。感谢快乐一生的点赞。冬天也在这里。1年4季。咱们地址在河北晋州学府家园对面。可以截图，快点，老铁们截图吧。截图就好了。我啥嘞？那个。烧20的。20块钱。20。好，20块钱的来了就。要不20。顾客取消支付。一个袋就给。哦，对，这。你让他这纸热，你带走。哦，你带走。我吃着行。你吃着咋？你吃的快了，说我看不着香了。那你来了吃慢点啊。那你来了吃慢一点。你来了吃慢一点，你来了可以看会儿相啊，是不是？你可不能老是盯着人家相看，那老板那能行啊？那可不行啊！老盯着人家老婆看，那能行啊？微信收看6元，是不是？传统老馅和欢迎你。哦，那你不吃这个，你吃什么？你吃什么果茶？吃烤肉吗？吃烤肉吧。那就吃烤肉。我这都是一个样，你吃了这，我这都是了。吃了这，你别发了，我发到这了。我这弄的。